泽伊娜于今年9月宣布生下儿子小妖果的喜讯之后，也不时透过社群分享幸福的育儿日常。她在10月31日迎来了42岁生日，并发文晒出全家福，表示自己的诞生是爱，曾经怕过的惊奇原来都是能量饮料的补给，也是爱。也对男友甜蜜告白，表示和你相知相喜是爱。她也透露成为妈妈后就变成神力女超人，既不怕痛也不怕苦，有了孩子就好像是全世界最富有的人，言语间透露满满的幸福。此外 SHE 每年过生日都会合体庆祝，今年当然也不例外。不同的是，今年的合照中除了三人合体之外，还多了小妖果的身影，温馨的场面让网友们感动直呼，这个画面太美了，让人忍不住流泪。